300腹肌。密碼唔該。我呢啱啊你。你702號房嘅朋友話 say happy birthday 喎。唔該。在1994年的5月1號，有一個女人跟我講一聲生日快樂。因為這句話，我會一直記住這個女人。如果雞也是一個罐頭的話，我希望這個罐頭不會過期。如果一定要加一個日子的話，我希望它是1萬年。